你见过这种风扇引起的奇葩故障吗？机主说这机器不定时蓝屏死机还高温，什么硅脂风扇都换过了，都无济于事。返厂维修，厂家一句没问题，又把机器发回来了。他说实在没办法了，让我给治治。我测试了一下 CPU 温度飙升，但风扇转速好像没什么变化啊，慢悠悠的。于是用示波器测量了一下控制风扇转速的引脚，大家看这个波形是尖头的。众所周知，风扇是通过脉宽调制来控制转速的，讲人话就是控制高低电平的占空比。现在高电平是尖的，也就是说没法调节高电平的宽度，转速自然就上不去了。来看看电路，这根线上有个电容，会不会是它变质了引起的波形失真呢？把它给卸了，再测量一下，看方方正正的，这才是正常的波形吗？用大师卤一下，基本上保持在80度以下，放片子也是在50来度，完事了，拜拜。